Hello，大家好，又是我。今天我们继续一个大离谱的事情。你敢信，在北京有6套房的人，居然被父母的养老问题压得喘不过气？这个人就是我的好朋友小红。先赞后看，养成习惯哦。小红和她老公两人都是北京土著，都是独生子女。本来有4个老人需要养老，但因为舅舅和姨妈都是单身无子女，所以好多年前就商量好了，财产都留给小红，养老送终也靠她。这几位长辈都是国企退休，有房有养老金，房产一共6套，面积都不大，地段最好的在东城区，有拆迁的可能性，有3套房在丰台区，按照附近房的成交价算，目前总共价值1200万。门头沟还有2套，但是那地方略偏，总价500万，这5套加起来有1700万，以后都是他的。看到这儿，是不是有人觉得这很凡尔赛？觉得是的扣一，一定不简单的扣二。确实不简单，再多的房子在医院养老面前都不顶用。6个老人最大的80几岁，多数60、70岁，但状况都不乐观，基本都有慢性病。姨妈肝癌晚期，每月药费就得5万，舅舅行动不便，需要有人照顾，但因为请保姆略贵，让小红长时间照顾也不现实，所以姨妈和舅舅都想住养老院。但北京的高端养老院可真不便宜，小红找了好几家大保险公司办的养老院，实地问下来，哪怕能生活自理的老人，一个床位没有低于1万的，一年就是10几万，如果需要增加服务，每项都要加钱。完全是能要全天看护的老人，一个床位32000，一年就是将近40万，10年就是400万，这还是10年都不涨价的理想状态。这还没完呢，还需要买200万理财作为入院门槛，不然根本不给进。床位放出来就爆满，需要排队，入住的多是北京的老教授老干部，孩子不是出了国，就是自己做到了企业或者单位高层，很忙，顾不过来照看老人。小红一算，2老几百万的房产卖了还不够。看得多了，小红发现和她面临一样难题的人还真不少。之前有个热帖，某高端养老院入门费就得20万，房屋押金70到230万，老两口开支一年要21万到45万，随随便便养个老就要500万1000万，这还都仅仅是最基本的食宿，医疗的大头就更不要想了。于是全家人达成一致，退而求其次的选了个燕郊的养老院，2个老人住一个2室1厅，每个月13000。2老也通过了养老院的考试测试，被认定有一定的自理能力。院方答应给住房里供应天然气，让他们自己做饭。小红想好了，如果有一天2老身体情况变得更差，立马需要增加服务，加钱就加钱吧。这个养老院最贵的失能卧床全天候病房30000一个月。其实明眼人都能看出来，到最后老人的房产小红是落不着多少的，所以她自己压根也没指望，毕竟是亲舅舅亲姨妈，以后还有爸妈公公婆婆，关键是要能解决这个难题。但生活就像个陀螺，你想松懈不可能。2老刚待一天养老院就反悔了，非要回家，但单方面毁约后遗症不少，光押金就25万。最后小红跟养老院销售撕了2周才把押金要回来，押金要回来了，2老又反悔了，觉得那个养老院也挺好，又想回去了。但是小红无论如何也不肯再去联系这家养老院了，一是实在是没精力反复折腾，二是1万多直接雇个住家保姆绰绰有余。而这只是开始，现在小红的爸妈70多，公公婆婆60多岁，10年后的她爸妈，20年后的公公婆婆，还得把这剧情再重演两遍。小红打算将来钱不够就卖房子，本来房子都是老人的，总归要花在他们身上，但几个回合下来，不光钱要精打细算，最关键的是精力跟不上。就这样的情况下还要被婆婆催生孩子，小红真的是身心俱疲，没时间生也生不起。其实小红家的老人们都有资产，如果能顺顺利利的送走老人，就算不会剩下钱，也是比较幸运的一件事了。前几天刚上热搜的90后北京女孩杰西才叫郁闷，她在某互联网大厂上班，全家收入都指望她，工作很忙，父母双双瘫痪在家，在疫情期间，她每天不得不奔波医院，去不同楼层分别看望父母，把2个老人带回家之后就更不省心了。母亲心疼女儿，一直在尝试练习独自走路和做饭，希望能尽量自理，让女儿减轻负担，但爸爸脾气又犟又暴，花钱请来的保姆连续骂走20多个，还说保姆都是骗子，扬言来100个都骂走。但是仔细研究会发现，爸爸之所以骂走保姆，主要是心疼钱，毕竟一家人全靠杰西的工资收入，爸爸觉得雇个保姆花6000块非常不值得，就要想办法把保姆挤兑走。但是他也没想过不雇人的话，那些活儿就都得女儿干了，本来就需要工作养家，回家又得增加几个小时的工作，更崩溃了。这种时候
这个女儿的压力得有多大啊，她一个人成了家里的唯一支柱，不敢休息，不敢生病，视频中的杰西一度泪奔。还有个新闻让人感慨，前不久上海警方接到报案，说一个老人三天未进食，已经奄奄一息，立马上门营救。到了那里，先给老人吃了一顿饭，然后怎么都联系不上老人的儿子。最后接到了医院的电话才知道，不是老人的儿子不负责任，而是他突发心脏病已经先一步离世。这样的结局，老人的余生将多么凄凉。有人说，要是有个兄弟姐妹遇到这样的事情会好一些，但是没办法，他们都是独生子女。80后一晃40岁上下，90后也一晃都进入了中年，他们的父母已经六七十岁，正是逐渐步入需要照顾的年龄。1980年9月提倡一对夫妻只生一个孩子，这是一个标志性时间，之后好些年独生子女政策带来了好多唏嘘的故事。那总共有多少独生子女呢？根据人口专家广东省人口发展研究院院长董玉珍教授分析，中国现有独生子女大约 1.8 亿人，这些人小时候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资源充足，不需要争，不需要抢，但是现在照顾父母的任务也没有人分担了，财务压力，精力不足，好像都无解，只能祈祷父母身体健康。像照片中的这个小伙子，他以后给家里的一群长辈养老要依靠什么呢？有人说各地有公办养老院，便宜又靠谱，但是想入住也挺难的，100年起排，这从一出生就排也很难赶上了，更何况这几年老龄化更严重，老年人更多，难度更大。还有人说，既然北上广的物价贵，人工贵，给父母养老的话带回老家行不行？得了吧，小地方的护工也不便宜，5000打底，很多地方的平均工资怕是都达不到，何况这只是理想状态下老人不生病的情况下算的账，一旦出现变故，最惨的是失能，钱根本不够烧的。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之前有一篇文章，流感下的北京中年，一位北京的中产，有房有车，可以说是事业有成，但是自己的岳父突发流感，前后跑了5家医院，住进20000一天的 ICU 病房，一个月时间家底都掏空了，最后还没有把人救回来，这还是有资产的。之前知乎上有一个问题，独生子女就不能远嫁不能远游吗？有个网友的回答直接把我整破防了，结婚几年一次都没能回家过年，爸爸病倒了，邻居给送进了医院，妈妈还小心翼翼的怕给孩子添麻烦，问能不能回来见爸爸最后一面。现在二胎三胎政策都推出了，独生子女时代一去不返，还有很多很多新的政策不断出台，一方面尽量想办法解决养老问题，比如给年轻人设置父母护理假，不久前还宣布了正在制定支持政策，以鼓励成年子女与老年父母就近居住或共同生活。但这批独生子女内心的压力还是不言而喻的，他们中一部分已过不惑之年，剩下的正在奔死，父母正在老去，孩子还未成年，更别说上有4个老人下有3个孩子的家庭了。即使家境不错，精力也顾不过来，全家身体健康是他们现在最真实的期望吧。如果你觉得这篇视频不错的话，就给个点赞加关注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